奶茶加糖，但糖粉怎么变成红色的？搅拌一下，让它辣椒素溶解下去。原来这不是红糖，而是辣椒粉。死神椒，如果觉得不够辣的话，可以用用看。奶茶加上大辣死神椒、超辣辣油，果然一喝就冒汗。还冒汗呢、因为它会自然的有点热热的、温温的。身体微微的热，还有冒汗的感觉。店家就连咖啡拿铁也能加辣，从小辣、中辣到大辣，热热喝，从头辣到脚，还能加上姜丝御寒。饮料中的神秘黑色粉末原来是中药材何首乌，再加点可可粉和香蕉，就能压低苦味。台中这间饮料店同样也有御寒热饮。还有荆棘柠檬配上人参粉，酸酸甜甜，加点中药味，但喝起来却丝毫没有违和感。感觉上就是身体上会比较御寒啊，然后保暖这样的感觉。可可的香还有苦味苦都很好喝，然后里面还有何首乌啊，但是完全没有很奇怪的中药味。业者说，饮料中添加的是食疗药膳，温热饮品还能促进肠胃蠕动。老板过去是中医系毕业，利用过去所学打破喝饮料不健康的既定想法，利用中药调制饮品，冷冷冬天御寒又暖胃。记者龚玉的陈梦辉，台中彰化报道。